大家好，我叫李想，今天会给大家朗诵《春风吹》。春风吹，春风吹，吹绿了树，吹红了花，吹来了燕子，吹醒了青蛙。吹的小雨轻轻下，我们来种菜和瓜。大家好，我叫李想，今天我给大家朗诵一段朱自清的《春》。盼望着，盼望着，东风来了，春天的脚步近了，一切都像刚睡醒的样子，欣欣然张开了眼，山朗润起来了，水涨起来了，太阳的脸红起来了。